来登里台湾伫访问的捷克访问团，早起是拜访到立法院。捷克的众议长艾达莫娃以第一位女性非邦交国议长的身份，伫立法院发表演讲，嘛来接受到立法院长尤锡坤的接待，而且来颁发着奖牌。艾达莫娃伫立法院发表演讲，一开嘴就用中文来拍招呼。伊讲会伫任何的状况下，甲台湾人民同舟共济，都是同心合力战胜着困难。伊演讲一个结束，得到热烈的掌声。捷克访问团一行人到立法院外交部长朝野立委献花欢迎。众议长艾达莫娃穿红色的套装入到议场，接受国会一等奖奖加证书，并且发表演说。大家早。艾达莫娃用华语拍招呼，伊嘛是头一位女性非邦交国议长伫议场正式演说的人。Vás chtěla ubezpečit, že jsme s vámi už nyní a budeme s vámi i nadále za všech okolností, protože vy jste s námi, my jsme s vámi. 谢谢。表现坚定挺台湾的立场，艾达莫娃伊各讲现场拢是破坏声。立法院长尤锡坤也有感而发。这次率团访台，可以说是民主国家之间相互守护的表征，更是台捷两国邦谊深化开花结果的最佳例证。朝野立委拢修正甲艾达莫娃翕相，这摆捷克访问团是台湾捷克历史上有史以来上大规模的交流，整体超过160人。立法院嘛高规格迎接，就咧门口铺红地毯，双方国旗嘛插伫议场前，留下历史性的时刻。好不好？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乃瑜，要教给大家2个任务。第一个，华视新闻的脸书专页，你按赞了吗？还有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，赶紧订阅起来，还要记得按赞，开启小铃铛哦。